我们的房子卖不出去了，那我们的房租是会暴涨还是暴跌呢？我给你讲个故事吧。在07年的时候呢，很多美国人看着房价一直在跌，就不打算买月供。结果想要买房子的刚需人群一看，这不还有降价的空间吗？是大家都想再熬个几年，抄个底。这个时候，有一家叫做雷曼兄弟的公司就嗅到了金钱味的。他们想，虽然大家都不愿意买房子了，但总不能睡大跌吧？如果现在抓紧时间囤一些公寓，应该能够大赚一笔。于是雷曼公司不仅收购支持了一大批商业用地的开发商，还为了能够尽量多吃多占，雷曼兄弟还通过各种手段向市场借钱打欠条，利息能开多高就开多高，甚至他自己花的钱和其他渠道借来的钱已经达到了1:43。但美国的住宅市场因为断供而一蹶不振，所以银行就收拢了所有的借钱渠道，等用钱的雷曼兄弟就这些机构无底偷袭，原本各种商业用地的开发项目全部烂尾，证券市场也被牵连，接着食物、药品消费全部都受到了重创，美国乃至全球都卷入了风暴中。这么说吧，雷曼兄弟这一类机构将住宅市场的火直接带进了原本可以逃过一劫的商业地产中，继而影响到各行各业，经济下行，房子早晚有卖不动了的天，这是一个注定的周期性现象，咱们得重视这个现象。所以在没有雷曼兄弟的世界里，确实是会迎来房租的上助长。但是当某些贪婪的大机构、大企业涌入到租房市场以后呢，别说房租会不会涨的问题，而是老百姓的收入还能不能维持住，工作还能不能安稳的做下去的问题。